焦时代热点，汇聚评论声音。什么是真善美？什么是假恶丑？什么是值得肯定和赞扬的？什么是必须反对和否定的？一起来践行和守护我们共同的梦想。每天中午12点，感受文化的力量。本期文化正午即将为您点击热点事件：中国歌剧如何大众化？好声音，还丰子恺故居一个清静。媒体关注一组：合成美女。点击热事件，搜索最观点。这里是朝中主持的文化正午，欢迎您准时收看。那中国歌剧哪儿去了？今日啊，中国歌剧去向应该是哪里？这是艺术界颇为关切的一个大问题。人民日报呢，近日发表了文章，剖析了中国歌剧发展初期《岳飞》这部剧，希望呢能够从中得到启示。《岳飞》是王伯生编剧、作曲、导演的7幕12场歌剧，1935年5月在山东省立剧院上演。那个时候正是啊国难当头，歌剧公演之后，各界反响非常的强烈。不久呢，日寇就入侵了山东，剧院南迁，沿途呢又演出了100余场，场场座无虚席。不论是从票房收入、现实影响力看，还是从主流价值观的输出考量，那岳飞啊无疑都是成功的。在那样一个年代，一部借由西洋样式呈现的剧目，为什么会受到如此的追捧呢？人民日报有这样的文章，我们来分析一下。从题材来看，它讲述的是宋代爱国将领岳飞带领岳家军奋力抗金的故事，契合了当时广大民众抗日救国的情感需求。那从艺术的手法上来看，它深深地植根于中国传统的土壤。当时的广告称这部歌剧为《荣野皮黄》。昆曲、杂剧、话剧以及啊中西音乐，不仅服饰，还有光影、道具、歌舞于一炉的新歌剧。那岳飞之后，中国歌剧实际上还有另外一部力作，那就是《白毛女》，当然还有《小儿黑结婚》等这样的一批的脍炙人口的剧目，塑造了一群中国大众耳熟能详的艺术形象，进一步诠释了歌剧在中国大众化的可行性。人民日报分析说，用今天的目光来分析岳飞等歌剧大众化成功的原因，那剧本的民族化和本土化是关键。而首先呢，是歌剧内容要符合时代的潮流，反映人民的心声。文章说啊，任何一门艺术，当它不关照现实，不与大众审美共振，都将被人民淘汰。发展中国的歌剧必须啊，少端脱离时代，脱离生活，脱离群众的姿态，多做贴近实际、贴近生活、贴近群众的实工。那创作富有时代精神和生活气息，为大众喜闻乐见的作品。那其次呢，还要实现这个现实手段的大融合啊，要充分的利用中国民族民间音乐以及传统的戏曲的资源，合理借鉴西洋歌剧的创作的技法，洋为中用，中西合璧，以中国的音乐、中国的语言讲述中国的故事，演绎中国人的生活与情感，准确体现中国的文化精神，才会抓住中国观众的心。那歌剧的大众化之路，除了要在演出内容上下一些功夫，还需要歌剧人的视野更加的开阔，走出殿堂，走进社会。比如要注意啊，剧种之间的融合，歌剧工作者也要做好歌剧的科普工作，让更多的人了解歌剧。同时呢，传播手段上也可以多样化，像是网上歌剧院啊，就是一个很好的尝试。最后呢，就是要打造出名作家、名演员、名作品以及名推手。人民日报的这篇文章最后说，当我们回首历史，思考中国歌剧发展初期岳飞的成功，再环顾当下整个社会对于文化发展战略的需求，可以预期中国歌剧只要牢牢把握天时地利人和，实现它的大众化应该是指日可待。接下来为您点击
好声音。接下来是一组来自文艺各界人士的好声音，那先来听听啊，作家陈铁军关于中国的文学创作的感想和观点。他说啊，对于一个作家来说，密切地关注快速变化的现实是非常好，也是非常必要的。但是，文学作品与现实本身终究不是一样的。一些作家呢，越来越关注生活层面的那些五花八门和鸡毛蒜皮，却无心无暇去顾及和挖掘埋藏在生活深处的东西。文学在思想上就越来越显得苍白无力，故事呢越来越显得没啥意思，那同时呢形式感却越来越强。他还说了这样的话，说这样的作家一多，就有可能啊把文学摆弄成一堆除了形式啥都没有的东西，弄到最后作家自己啊都觉得有些四顾茫然。那作家陈铁军啊，实际上他是在提醒我们这些创作者，在关注现实的同时，更要挖掘埋藏在生活深处的东西。接下来呢，我们再来听听北京市文联主席张和平对于主旋律电影的观察和观点。他说，现在主旋律电影很多，但是真正立得住的却不多。为什么？因为创作者他不了解自己描述的对象，于是呢苍白的就从概念出发直奔主题。对此呢他警示道，主旋律是很伟大的三个字，社会需要它，人民也需要它。如果我们粗制滥造，不珍惜作品，就会使主旋律大打折扣。我们再来听听啊空政文工团一级编剧严肃的一段话。他说，艺术本身应该是严肃的，而不是一群搔首弄姿的人的江湖。一个国家，一个民族，必须得有一个脊梁骨，就是鲁迅先生所说的中国脊梁。那学者啊，这个蔡希，他关注的则是古村落保护的问题。他就提出，对古村落的保护，不仅要保护遗产本身，还要保护其生存和发展的文化空间。如设立生态博物馆、民族文化生态村等，对这个文化的遗产进行就地保护。在他看来呢，保护古村落就是保护一个民族的根性文化。他还说了这样的一段话，说对古村落的保护应从其文化空间入手进行整体的保护，这样呢有助于文化在其植根的土壤里边生长、发芽、开花和结果。接下来为您点击还丰子恺故居一个清净。那说到保护，近年来啊有一个值得我们关注的事儿，比如说由于这个林里边它的纠纷等原因，开放四年半之后呢，这个上海的丰子恺的旧居近日呢被迫关闭了。那据报道说啊，目前楼下居民和丰子恺旧居陈列室方面的矛盾已经相当的激化，相关部门呢介入之后协商未果，双方处于僵持的一个阶段。据报道，丰子恺先生曾在这栋他命名为日月楼的三层小楼里边居住了21年之久。文革期间呢，一楼被占用了，居住在二三楼的丰子恺子女们后来呢通过置换离开了这儿，此后呢小楼就逐渐成了大杂楼。那幸运的是，2009年丰老后人用350万自行的又回购了二层和三层，并且免费开放一直到今天。而这个一楼啊因故未能够购下，因此呢形成了楼下是居民住所，那楼上呢是名人故居的奇怪的场面。作为一位在我国美术、文学、音乐等多个方面都卓有成就的大师，丰子恺是令人敬仰的。然而呢，他的故居在免费开放几年之后，却因为这样的原因被迫关闭了，这无疑是一件令人非常遗憾的事儿。同时呢，名人故居保护的尴尬也再次令人深思。那知名的评论人这个韩浩月啊，对此发表的评论文章题目啊是“还这个丰子恺故居一个清净”。他在文章当中啊就提到说，丰子恺的后人购回了二楼、三楼之后，将其免费的对外开放，
是后人对丰子恺的一种纪念，也是为城市文化做出的一种贡献。所以呢，当故居不得不暂时的关闭，他们的失望和伤心是可以理解的。但是呢，这板子我们不能全都打在一楼的邻居的身上。就算参观的这些人素质再高，当访问的人数我们可以想象达到一定的数量的时候，总会给一楼的居民的生活带来影响。那一楼的居民他阻挠游客参观，这具体的做法可能呢会有一些过分，但是仍然是处在可以理解的范畴之内。保护丰子恺故居固然是高尚的做法，可也不能因此就损伤到邻居的利益。但是一楼居民呢，他阻挠游客参观，在做法上的合理性当然需要这个法律层面的支持，也就是一楼居民对他们的居住的空间拥有无可挑剔的产权。所以呢，目前最主要的就是要厘清丰子恺故居一楼产权的来龙去脉。来看这篇文章，让丰子恺故居实现真正的完整，还故居一个清净，这才是对历史负责。那文章呢，由此就提到了名人故居保护的现实问题。名人故居是勾起人们啊历史回忆的地方，是文化传承的最好的载体之一。当名人故居被油烟缭绕，被生活噪音包围，无疑是对曾经的文化符号的一种虐杀。丰子恺故居需要得到一个清净的环境，其他一些幸运的尚未被拆除的名人故居也需要同样的清净。那科技日报还有一篇文章，题目是从丰子恺的日月楼关闭看名人故居保护。那这篇文章中啊，进一步这样阐述，说历史留下的遗憾却不能倒退，而坐而论道十分容易，背后无法，手中无金，只能是用来挥洒感情的美好心愿而已。要想让名人故居保护逐渐的正常化，我们应该啊将思维更多的调向想办法，早日出台对名人故居的保护的法律和法规，在管理之法上多动动脑筋，转换一下思路，创新才是正途。接下来为您点击媒体关注一组，再来看看近期啊其他媒体关注的这些焦点。那北京日报关注的是娱乐圈中的未成年人，最近有关 TFBOYS 的新闻不断，像什么这个退学呀、封杀之类的，引得粉丝还有路人针锋相对的吵闹了一番。娱乐圈类似这样的负面的新闻满天飞，很多人啊早已经是见怪不怪了。那即使 TFBOYS 所属的经纪公司出面辟谣，称其为无稽之谈，想必多数人呢依然本着宁可信其有这样的心态，拿此类的新闻当作谈资。那不客气地说， TFBOYS 早已经成了娱乐狂欢的消费品，可是呢社会大众竟然如此无底线的消费三个未成年人，仔细想来呢还是不得不让人倒吸一口冷气。就此呢文章说，近年来随着娱乐产业的多元化，越来越多的未成年人以不同的方式闯进了娱乐圈，也成为社会大众的娱乐消费品。但是呢他们甚至不具备自主选择的权利，更不要说如何来抵御来自外界的伤害。那正因为如此，跟这个娱乐圈讨论一下未成年人的保护的问题恐怕还是很有必要的。记得当年啊也有一个偶像组合小虎队，刚出道的时候，作为成员里边最小的那个苏有朋，当时只有15岁，刚好和现在的 TFBOYS 年龄相仿，在家人呢、学校啊、经纪公司还有社会大众的保护之下，人家一直保持着阳光健康、奋进向上的这种形象，不仅呢演艺道路一帆风顺，更以优异的成绩考入了名校。 TFBOYS 亮相之后，有人就曾经问他们说，你们为什么能走红啊？三位小男生啊想了想就说，可能大家喜欢我们的阳光吧。文章就此啊进行了呼吁。青春的阳光的确是令人感到美好的，为了让这样的美好不至于变味儿，还请大家手下留情。
那《羊城晚报》也关注了一个未成年人的事件，说近日数十名家长自发的组团来到北京市中小学心理咨询中心来寻求专家的帮助。帮助什么呢？这个初中男生啊，小虎的妈妈到这儿来求助，是因为这老师他实在是管不了孩子了，他老是闹着要辍学。小虎家呢一共14套房，自住2套，另外12套都租出去了。而这个小虎啊，对咨询师提出的问题就是，我家租房，那房租有多少钱我心里边都有数，那些钱够我吃3辈子了，为什么我还要上学呢？我只要会收房租就可以了。您听听，这就是孩子从心里边说的话。那说到这儿呢，我想很多人都会心痛，来听听文章啊，他怎么说。文章说，教育的本质是塑造灵魂，因而呢，上学与否和家庭财富并不相干，但在过度的功利化的教育背景之下，读书是为了谋好职、赚大钱、改变命运。于是呢，面对几辈子吃不完的房租，这熊孩子就迷茫了。但孩子生病，那根子应该还是在家长身上。又有多少的父母对爆发的财富有一个正确的认知呢？来看这篇文章。童言无忌，孩子一时迷茫并不可怕，可怕的是我们的社会在富起来面前不知所措。房娃厌学的背后，映衬的是公立化教育的尴尬和困境。我们接下来再来看看解放日报的一篇文章，他关注的是天价明星要不要限价的问题。那文章就说了，影视产业啊，作为一种产业啊，已经迈入了市场经济，合理的片酬应该通过市场检验其合理性。之所以肯花重金邀请大牌明星，制片方看重的也是他们的市场的影响力。但是天价片酬如果不和市场回报挂钩，也就是我们常说的绩效收入，那影视行业就很难维持一个可持续发展的生存空间。为此呢，明星应该限价，这是近年来影视行业形成的共识。同时文章还有另外层面的忧虑，说现在这个艺人啊，拥有的财富越来越多，道德层面呢却是严重滑坡，这是一个不争的事实。最近针对演艺圈接连发生的吸毒事件，坚决拒用涉黄赌毒的明星已经成为啊演艺圈强烈的呼声。为艺人戴上这样的紧箍咒，对树立演艺圈的良好的风气有着积极的推动力。那文章还由此又联想到了说类似京剧这样的传统的艺术的问题。文章说啊，京剧演员和影视明星的收入真是无法相提并论，要让拥有200多年历史的国粹艺术绽放绵延不息的这个生命力，如果不改变这个收入的落差极大的现状，要留住那些京剧的人才恐怕很难。还有呢，像舞蹈这样的高雅的艺术也是这样。那文章呢最后这样分析说，这些啊它不是杞人忧天，而是对天价报酬对社会产生的负能量的一种担忧。聚焦时代热点，汇聚评论声音，什么是真善美？什么是假恶丑？什么是值得肯定和赞扬的？什么是必须反对和否定的？一起来践行和守护我们共同的梦想。每天中午12点，感受文化的力量。接下来为您点击合成美女。近日啊，有一本时尚杂志，它评选的这个美女排行榜前8位明星，我们来看看，这里边很多人比我熟，个顶个的漂亮。您瞅这位，安妮·海瑟薇，在著名的穿 Prada 的女魔头里边被人们所熟知。第2位，娜塔莉·波特曼，从这个杀手不太冷里边的小女孩，到黑天鹅中的女主角，让人惊艳不已。第3位，凯蒂·派瑞，没看够哈，慢点出字幕。再来看下一位，米拉·库尼斯。我认为这里边最美的是，我实际上没有认为谁最美，我认为这几个姑娘个顶个的漂亮，
每个人都有自己不同的味道，很有个性。但是怎么说，挪威有一位艺术家，他叫马里乌斯·韦伯，他将啊这八大美女的脸利用数码技术合成了一张脸，说啊这是他创作出来的所谓世界第一美女，来看就是她。看了这张合成的脸之后，有一些网友就忍不住了，说开什么玩笑，这张脸太普通了。其实啊，随着这个电脑技术的进步，这几年呢像这样的美女合成事件频频出现，咱啊身边的华裔的女星就不知被合成过多少次了。那新闻晨报有一篇文章就说这其中啊比较靠谱的是2010年一位韩国的整形医生找出了各国总共是63名被公认为最漂亮的各种肤色的女明星的脸型，用电脑合成了各种人的各人种的标准的美女。文章说比较靠谱是因为这是一次相关学术研究并有临床实用意义的医学行为，不是其他那些娱乐媒体制造的噱头。但是文章呢接下来又这么说，虽然这次显得不是那么开玩笑，但是这张最具魅力的脸美则美矣，却仍然不知哪里边渗透出的森森的鬼气来。我们常常说啊，这个数码合成的美女太普通，或者说有一些鬼气。其实呢，我们可以这样解释，他们拥有了那些被合成原型优点的同时，那些原型的特质也一下被抽空了。这些特质呢，可以理解为生气，生机勃勃之气息。而这种气息是什么呢？那就是时代和个人经历在那些活生生的合成的原型身上凿刻出来的东西，而这些东西或许是不完美的，甚至是丑的，但是文章说这才是人们审美最深刻最本质的那部分。我们可以试想啊，如果舒淇的眼睛不是离得那么远，如果汤唯的鼻子变得更精致，然后有一些翘翘些，那他们虽然在这个尺寸数据上更加接近完美，却很可能不再像现在这么美了。所以文章对合成美女啊这样评价道，说在我看来没有比合成美女更物化女人的行径了，这种行径将女性逼回到了奴隶制时期啊，被这个农庄主啊通过牙口啊和健硕程度来挑选的奴隶的程度，将他们作为人的权利和个性给剔除掉，而只剩下了一副空的皮囊。而对于合成美女的制造及鉴赏者来说，那些啊被合成的女明星也仅是公共偶像含义当中的一个指标罢了。比如说舒淇的眼睛或汤唯的鼻子，我们想象一下，是不是在他们的眼中这不过是调试鸡尾酒时某种配料以及剂量而已呢？好，今天的文化正午就是这些，点击热事件搜索最观点，我是朝东，下期节目再会。